10月19日，据韩媒报道，韩国 SBS 水幕剧《当你沉睡时》昨晚创下开播以来的第一个两位数收视率，夺得了周三、周四剧收视冠军。据收视率调查公司今天上午发布数据，昨晚播出的两集《当你沉睡时》分别创下了 8.6% 和 10% 的收视率，这是《当你沉睡时》开播以来首次记录两位数收视率，并且在昨晚播出的周三、周四剧中排名第一。一位，当你沉睡时，讲述用自己的梦境预知未来不幸事件的女主人公和为阻止不幸事件发生而奔走的检察官之间的故事。该剧由韩国著名电视剧编剧朴惠莲执笔。由于这是李钟硕继《听见你的声音》《匹诺曹》后第三次与朴惠莲合作，受到关注。